去年在美国E3展上宣布的《冤罪杀机2》，大家还记得吗？虽然在展后这款游戏公开的资料并不算多，不过死忠粉丝们可是一直有在 follow 的哦。转眼间，这款游戏也即将正式推出了，赶快一起来回味一下吧。由 Bethesda 所推出的《冤罪杀机》是一款第一人称动作游戏，有着浓浓的蒸汽朋克风格，并结合了暗杀、潜行、解谜、魔法等动作要素。玩家可以选择杀出一条血路，或是低调行事避开威胁完成任务。半开放的玩法受到不少玩家的喜爱。在续作《冤罪杀机2》中，玩家将可以选择扮演具有超能力的刺客 Corvo Atano 或是 Emily Cloudwing，在卡纳卡的海边城市进行调查，层层解开谜团，而玩家在此处做的选择将对游戏世界有显著的影响。《冤罪杀机2》即将在明天正式推出，有兴趣的玩家们可千万不要错过喽！